富婆嫌弃自己身材不够丰满，瞬间一个小恶魔就出现了。她当即就让富婆美梦成真，甚至还贴心的施法，让她的嘴唇也开始变得饱满。看着镜子中自己的鬼样子，富婆瞬间就崩溃了。原来就在不久前，富婆凭借着自己的超能力，从宴会上拐了个小鲜肉回房间。3年没有开过荤的她，当即就提出要和泰迪切磋一番。然而泰迪却对她极其敷衍，双眼更是紧紧盯着她手里的金币。富婆看出了她的心思，说只要能够让自己满意，就会实现她的任何愿望。泰迪嫌弃地看了她干瘪的身材一眼后，趁富婆还在喋喋不休的时候，直接夺走了她手里的金币。尽管富婆百般阻挠，可在听到泰迪的心里话后，富婆瞬间就没了兴致。在对着墙壁一通猛踹后，她又来到镜子前仔细观察自己，并且许下了一个愿望。没想到话音刚落，一个小恶魔就凭空出现。接着在富婆疑惑的目光中，恶魔开始施展法术，眼看自己的身体迅速膨胀，富婆赶紧让他停下来。然而恶魔却说这还不是最丰满的。意识到自己被骗的富婆立马挣扎着往门外逃去，谁知却因为大腚过于肥大，直接卡在了门缝里面，最后居然被炸成了碎片。